一个令人毛骨悚然的信号席卷了整个加密货币世界。黑石的比特币 ETF 巨额13亿美元的抛售，在周二下午2点30分 UTC 通过按池执行，引发了及时且剧烈的价格暴跌。分析师观察到，比特币价值在短短10分钟内迅速下跌 1.5%， 从77875美元跌至76720美元。随后，该加密货币在接下来的12小时内又下跌了 2.8%， 跌至24小时低点75600美元。这仅仅是市场修正，还是有预谋的破坏资产行为？正如 Galaxy Digital 的 Alex Thorne 所指出的，这笔代表他所见过的最大按池交易的交易量，凸显了机构投资者日益增长的影响力，以及比特币与传统美国市场之间的日益密切关联。高盛进一步减少其比特币 ETF 头寸，也进一步表明了该行业内的动态变化。您可以在描述中的链接中找到完整的故事。别错过我们最新的播客系列，深入探讨加密货币市场的复杂性，立即收听，获取更深入的分析。如果您对这一波动的事件有任何想法，请在下方留言分享。